首先回原点，打到平面。回机器原点。拨码开关打到平面上面。拨位开关。对，打个正比。打到平面。找线一根线不对。因为切换那个文件讲呀，我切换过后送上来，你10个过后是给人打火就能给他火。银色帮3对着，别碰到那帮3。然后你把 X 轴动一下 ，Y 轴。哪个的？这边。Y 轴。如果调旋转面的话，就把 X 轴旋转面，拨位开关，拨一下，然后搞旋转轴动。把那个轴移过来。等一下，把这个移过去，好了，平面上移过去。再把这个打到旋转面上，这个，然后旋转轴就能动了。